平常来做会，我真的很希望说蔡英文主席可以开一个让我们大家问到爽的记者会啊，我想他的危机就应该可以过去了，可是不知道我们能不能够等得到，还是说可以等到说他把1980万给捐出来作为公益啊，那么他们家族不占这个生计所赚到的钱。不过看起来因为选战只剩下19天了，所以这些的动作到底是不是有用，恐怕都还在未定之数。那会有多少的一个后面的发酵的作用，大家也都要观察。不过有一位呢，当然他这次呢，当然就是这个整个的选举当中最关键的因素，那就是宋楚瑜啊。因为宋楚瑜呢，他有讲说，其实现在大家应该赶快把投马英九的票投给他，因为马英九是一定会落选的啊。我们来听听看他的逻辑。只要宋楚瑜拿到5%的话，马英九就已经落选了。他即使是做假民调，宋楚瑜也不止5%嘛，对不对？既然那个人已经落选，赶快把票转过来。所以只要宋楚瑜先生拿到5%，其实马英九就一定会落选了啦。落选的话，所以你们已经知道他已经拿到5%了，所以马英九是落选落定了。现在还不如把票通通都转给宋楚瑜。哎，这我要庄夏，你觉得这个是这个逻辑是通的耶？我觉得，如果说马英九现在是48%，宋楚瑜是5%，然后呢很危险。哦，对。那你要把48转到6比较容易，还是把6转到48比较容易？这个现在不能用数学题来算，这样。所以这，因为假的。所以这个时候，民调也是假的。这个时候呢，我真的是很难回答。我相信这个东西只有要左手拿推背图，右手拿电磁波才能够解释。国王前面。所以我在想说，因为这是我们在上个星期五啊 ，TVBS 最新的一个民调，大家可以看得到啊。如果明天总统大选选谁嘛？那个我们那时候做出来是41、35跟8啊，但是如果推估，我们因为有一个方式啊，方程式，就是你推估下去，就把不表态的人他们的背景啊、年龄啊、那个学历、资历啊，把它通通都已经融化在这个方程式之中，再推出去的时候，其实马英九大概就是48对46啊，两个人只差2%，那宋楚瑜会从八掉到6，所以如果以票数来估算的话呢，大概就是690万票跟661万票，两个人相差不到30万票，那宋楚瑜这边可以拿到86万，所以这样子算起来的话，赖老师，你们这选举这个很清楚的，你们看到这样子的一个计算的方式，是不是觉得？如果宋先生确实拿到超过这个数字，有个100万票，马英九是非落不可。哦，他如果拿到100万票，马英九是很危险的哈。但是我就讲一个我自己碰到的，因为我们现在每天都在街道跑嘛，到我的里面呢、啊，一天跑2公里，一天我最少走路走4个小时以上啊，每天走啊，像这个苦力一样每天走。然后这两天呢、啊，连续两天都被人拦下来，有的开车子啊，开好车也有，开普通车也有拦下来，哦。下来我吓一跳，不知道什么事，你知道吗？以为找算账，不是、啊。来，指着我鼻子讲：“你告诉马英九，我最后一次含泪投他。”就这样，因为哎，对，宋先生的关系嘛。对，他说这样子他马英九危险，所以我认为那个激励那个激发哈、哦，他说我原来考虑要选宋，那后来我还是决定要选马，因为马太危险了。哦、这个话我是不懂这种逻辑，是很怕蔡英文当选了、啊。哦，怕蔡英文当选，这也是一种想法，这样。他很怕蔡英文。我都觉得宋楚瑜今天，我前几天碰到的，前天的事情，前天、哦、大前天连续2天都碰到，就、哦、在路上被拦下了，就这样跟我讲。这个5%就跟当年那个吴淑珍，你记不记得？他说人家那个蓝营的那个大游行是小猫两三只，结果后来小猫都变成大熊猫，都上街头了，记不记得？有这个作用，我觉得宋先生用心良苦。你觉得他是在帮？他是要叫大家不要投他，因为他说我过5%，他不是说马英九会落选的意思，意思是蔡英文会当选。所以你们最好让我连5%都拿不到啊！你觉得会有这个效果？反效果出现？可能是不丹国王将来会讲给李瑞雄听的，李瑞雄会告诉宋楚瑜先生。哎，我也是这样觉得。我听到他讲这个话的时候，我在想，哇，那超过5%啊，他就会马英九就会落选。但他不是也在另外的一个告诉
这些人的选民们说，那就别让我过5%吧，过了5%，所以你们一定要让我低于5%，这样子马英九才可能当选。这不是变相的在富有，在这个帮马英九拉票吗？错怪马宋先生，所以我没有想通这个逻辑倒是这一点。多数人其实在等，就是宋先生这次的参选，他真正的意义。要到选前前一天晚上才能够真正做决定哦。如果选前前天晚上，现在很多人在猜他会有什么样的表现，现在不知道。那如果真的到最后他都没有任何表现，就选也这样投下去，那他大概那个才能够真正尘埃落定。可是宋先生的说法，我觉得他有他的想法，就他的想法越来越接近他的副手，就比较天马行空。一般人不，我只要讲这，一般人不会了解这个想法。他的意思说，如果马英九是没有希望的，那就支持我吧。啊，是啊，但是这个是对的。但是这个以小吃大这样的故事，只有在陈水扁当总统的时候，那个二十金卡里面才会出现这种情况啊，就是钱比较小的，那个银行去吃掉官股银行，这种情况就是小持股的小银行去吃掉大官股的银行，这违反人性了，这违反人性，所以我觉得宋先生恐怕还要想个说辞，因为大家觉得就是48%转给6%的。是稍微困，就是工程比较大啦。这好，工程比较大一点。转到48%，这个好像什么呢？工程比较小。我既然已经挖了运河，长江啊，你改道吧，过来我这里挖。这个很难了、啊。这个 a river of no return， 长江就是这样走过去。任何你开一个支流，顶多一点水进来而已。但长江的方向不会改变，所以宋先生除非想一个更好的说辞，不然我觉得那个说辞比较难理解。宋先生今天讲的这番话其实有一点意思，就是他其实也是很清楚的告诉大家，他说我过了5%，马英九就会落选，所以你们不用再犹豫了，他一定落选了，因为我已经过了5%，所以马英九的票给我吧。所以这个话的意思也不就是说，我也很清楚知道，我来参选，我拿的就是马英九的票，是不是？确实是宋先生拿的根本就是蓝军的票。现在有人，当然有人做过分析说也有一点绿的，但是蓝的还是比较多啦。比如这样讲，有人讲说73开，说他拿的大概，假如他没有参选的哈，这票回去大概73开，7%回去蓝的，这个3%回去绿的，所以大概有40%在那里了哈。可是问题是在于他选到底的话，这个绿的会回去啊，蓝的可能回不去嘛，这个马就伤了嘛。假如这样马就伤了嘛，所以那我现在我个人是食物啦，因为我这两天都在游街哈，我食物的感觉是那种感觉会出来，就是已经大家焦虑吗？焦虑，非常焦虑。还有甚至于年纪大的、年纪轻的碰到抓着手，哇，焦虑哦，我睡不着哦，怎么办哦？马就选不上哦，因为双方参选哦。这个话我都听到，真的，我的造势场子也是抓着我，像抓着手在抖这样，很多很焦虑。非常焦虑，非常焦虑。我说、那就没有，我就回答他，而且我公开，我就我的造势场是，我公开有小厂和大厂的哈，比如300人、800人，有几千人的哦，我都告诉他们说，与其你碰到我在问你说你跟我讲焦虑，或者说你说啊这个要会不会当选，与其你问我那个时间哈，打电话问我说他会不会当选，不如你替马去拉票。这个最实在，你不要再去那个，你要化焦虑为力量，哎，所以我们现在也要观察，变成这样，创下就是马英九现在的当选，要靠大家就是觉得他可能会落选而起来的那种焦虑之心，以及觉得宋楚瑜可能会拉掉他的票，而他不能当选，让蔡英文当选这样子的一个焦虑而来当选。马英九现在是靠，因为最后已经拉平了，就靠这两项因素了。坦白讲。这种焦虑其实这些票本来就是马英九的，所以这种焦虑如果真的没有办法扩散好好，所以基本上你就真的讲说马英九现在要努力的是什么，要努力就是让一些人觉得说我非投马英九不可，这个才是马英九现在、那这个动念从哪里来？动念就是说我觉得一个东西就是担心蔡英文这个因素，但是这个因素本来就已经存在，而这些大概才从民调到现在只剩18天的时候，已经满了，但是还是有一些人在观望，还是有一些人觉得，所以马英九其实我还是一直建议他回过头去看看曾经投给你的，现在还说我再想一想的这些人，其实马英九之后到花莲啊，像上次的妈妈再谈一谈，虽然上次的妈妈已经绝对是支持马英九，但是有一些人其实要的是什么，马英九你看他现在开始有了，未来我会给你什么未来我会改变什么？其实这是马英九的动力，因为那种焦虑的动力哦。说实话了，我跟4年前比，
那个婆婆妈妈当时的土豆兵团全台湾很少，嗯，现在没有这个气氛，所以你现在动起来这种焦虑来不及。这时候马英九要的就是这些票本来就是你的，宋楚瑜呢这些票只要你马英九有点正面的出来，其实票就是你的。但是宋楚瑜的实力一直摆在这边，在我们所有做的民调里面他都没有低过这样子的一个情况，所以这个8%的一个一直是他最低最低会维持的，他最高的时候还曾经到过13、14都有，他讲17有哦，17还到过，好对不起啊，17都有，所以他的一个力量的一个展现到一个什么样子的程度啊，我觉得这是最终仍然是马英九最后的一个关键的一个所在，还是他，是不是这样？其实他那个当然就是他会得到的票一定比他的支持率要低啦，那最后的弃保到最后就是那种其实心里面已经有点想要弃保但是不会讲出来的人，因为他前一阵子已经说我死不投那个无能的家伙了，是不是现在面子下不来的，对呀，到最后就只好自己偷偷的到投票说我认得很多这种但他根本就是亲民党党员的，这几天根本看这个情况都是他们都说他们是去删亲民党的那个催票的简讯的耶，那个动作这简讯意思删掉，因为他是亲民党党员啊，有催票的简讯啊到了他手机，他已经下定决心觉得你是个破坏者了，我就给你删掉删掉。我们家有朋友是这样自己是亲民党的党员，是亲民党的人才会收到简讯啊，你我都不会收到啊，对不对？这所以这是一群人，还有一群我认为是中间选民里面稍微有点浅绿的，就是过去其实200多万的营队里面一半是浅绿的，那这些浅绿的要看未来20几天浅绿的知识分子们他们的这个态度如何。那马英九未来在这个返航台北最后一两天造势之后，他一定都在搞这些宜兰啊，像今天那个宜兰的圣母医院啊，那个陈永兴，其实那个很有指标性的啊，那对他是台联的，后来他是所谓台联的良心派。那在高雄那一带那是他的重点之所在，这个马英九的计算其实就是如此。我认为其实最后不只是弃保，是蔡英文不可靠，另外跟陈水扁差不多，250万股民都照顾了，你不要你那个护盘要护得够好，我觉得那把国家的钱拿去就等于是如果你没有连任留多少钱跟你有什么关系那如果你连任了，你让中华民国赚更多的钱，大家感谢你啊，所以我觉得你要怎么样让这种250万的股票先把股票弄上10000点？不要鼓励一下。现在对这个，他就打算给我，他还在鼓励。他说只要8000点，他们家票全部回来，做得到的吗？8000点做不到，有点快了。其实这是一个懈怠了，这是自己未免。